它基本上是2个巨大的这个金属雷射切割的耳朵，那中间有一个一致性的一个像是机台的地方。那为什么会做这样子的一个就是这样的一个雕塑呢？就是因为我觉得那时候拿到这个公共艺术的时候，我自己在觉得就是说，其实乐生疗养院那边发生了非常非常多的事情，但是呢，我觉得说遇到这些各种各样的事情的时候，我觉得我们必须第一个要做的其实是去反省，或者是去把头低下来，去思考这当地发生这些事情到底是为什么。那所以我们在反省的时候，第一个行为应该是去听，而不是去说。所以那时候就做这2个巨大的耳朵，希望去听这回龙捷运站或者乐生疗养院那边周围的所有的声音。而在中间的话呢，其实这个空间就是原来是人的头脑的部分。那我希望说，在来来往往的这些民众，他们可以站到这个祭台上面，然后去思考3件事情。第一个就是说，这个地方过去他们曾经听到的声音是什么？那第2个是他们现在听到的声音又是什么？第3个是他们未来希望在这块地上面听到什么样的一个声音啊？所以在做这个公共艺术的时候，我也除了这个实体的这些雕塑以外，其实也有虚拟的部分。那这虚拟的部分就是说，我做了一个网站。那这个网站上面呢，我就是去访问了15位当地的不同年龄与不同性别，还有不同背景的民众，希望说把他们当作是这个当地民众的一个切片。那刚刚各位在看到，就是说这地上有15个发光的这个灯光，它其实里面每一个灯光都有一个 QR code， 所以你只要用手机去拍摄这个 QR code 的时候，你就可以去听这个民众他们的这个他们的录像艺术，也就是问他们这刚刚讲的这3件事，就是过去、现在还有未来他们听到的声音。那在这边跟各位分享这个其中一个农夫潘永宁先生他的录像。我姓潘，永远的永，富贵的富，51岁，种田。如果这边呢，比较让我印象深刻的声音哈，其实也有季节性的。像农忙期间哈，大部分我们听到就是三字经，农人讲的三字经，他们不是人在跟人互骂，不是哦，就是人在赶牛，在犁田的时候，就是要用三字经跟牛沟通，他们就是这样骂他，这样骂，就牛没有被骂还是不习惯，就不会怎么走。反正我也有牵牛啊、养牛啊，都有做过。那时候我还很小，大概语言能力还不是很好的时候，大概在牙牙学的时候，记得是被抱着，就后来才知道说那是警备总部还是什么的车辆，催租的，警员还是什么不晓得，那是政府单位就对了。然后我爸爸会抱着我们就往后面跑，往山上啊，往什么地方跑，跑不掉的话就躲这样。后来也有人跑不掉啊，就他们比较太靠近那个大马路旁边，结果一看到警车的时候就跑不掉了。然后他爸爸就有一个小孩子多没有几岁，然后他爸爸就被围在田里面，爬到田里面，然后警察穿皮鞋站在田埂上，就把枪掏出来，你不上来的话要开枪哦。他儿子很小在旁边哦，就拜托警察开枪，然后开枪，警察不敢开枪，警察输了那个小孩子啊。所以像他刚刚讲的，就是说他其实过去印象最深刻的就是警车的声音，因为那时候其实催租是跟警车，就是警察坐车这样一起来催租的，所以只要农夫一听到警车的声音，就赶快去躲到森林里面去躲这个税收这样子。那像这些，我觉得都是一个我们在过去像是一个社区或是这种民众的历史，但是呢，如果说今天我们没有把它记录下来的话呢，在随着时间这些记录其实就慢慢的消失了。所以在这边就是我们所做的，就是在当你听到这些录像的时候，你也可以在下面留言，就是
讲述说你自己关于这个声音的记忆。所以希望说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呢，其实这个雕塑它可以变成是一个持续去记录回龙那边有关于声音记忆这样子的一个像是一个时间胶囊的这装置。好，那另外一个跟各位分享的就是在南港展览馆捷运站的一个公共艺术，是一个吊诡的名词。人们常常发现，在家旁边不知从何时开始，突然出现了一件名为公共艺术的雕塑。他们既不认识创作者，也不知是谁决定让它放置在此，更不知道它跟人们生活的关联就这么出现在他们的居住空间中。如果所有人都可以创作公共艺术，这样的方式是否更符合字面上公共艺术的定义呢？在南港展览馆捷运站，我们建构了一件这样的公共艺术装置。这装置包含一个大型电视墙和一个让民众可以自由创作的网络平台。透过网络，外国的市民也可以创作作品，并且赠送给台北市民，就好像法国民众赠送美国自由女神像的佳话，让艺术成为联系人们的媒介。一般常民虽然没有艺术创作的专业训练，但他们可以透过简易的网络平台，创造出他们喜欢的虚拟雕塑。这些作品都会在现场的电视墙上轮播。如同安迪沃荷的名言，在未来每个人都可以沉迷个15分钟，每个人都可以创作公共艺术。而现场的行人如果看到喜欢的作品，也可以轻按作品旁的感测面板，为自己喜欢的作品按个赞。网络上的创作者也会及时收到这项鼓励。为了让一般民众都可以容易地创造作品，我们设计了一个积木系统，并且邀请了16位台湾不同领域的杰出创作者，包含音乐、视觉艺术、文学、戏剧、电影等，采访他们的创作源头，转换成为缤纷的虚拟积木，让民众可以运用这些积木，很容易地创造出他们喜欢的虚拟雕塑。目前这个平台的使用者持续增加，从小学生到总统，都已经在这平台上创作出他们心中的作品，希望借此来打破创作者与欣赏者的樊篱，也让网络的无远弗届打破公共艺术在地域上的限制。以前民众只能够从欣赏的角度让美渗透进他们的生活，而在这件作品中，每个人都可以用亲身参与制作的方式，去感受艺术创作的热情与喜悦。希望有一天我们见面打招呼，除了问候您吃饱了没，我们也可以问您今天创作了没。所以像刚刚各位看到，这就是用所谓的 Web 2.0的方式，就是其实集合大家的力量，它可以开始去变成是每个人都可以创作内容，然后互相来分享这样子的一个思考。那另外一个，我想新媒体的优势呢，这个是觉得它可以
让我们这个本土意识做一些国际呈现这样子一个方式。那在这边我再用我自己的公共艺术101捷运站这个相遇时刻这件作品跟各位介绍。那这件作品呢，它是一个机械的翻牌装置。那刚刚各位看到，这是就它是一个机械系的翻牌装置，里面大概有12件作品，里面2件是大型的，就是小孩与老人，就是刚开始这一件，还有最后这一件的这个翻牌装置。那这每一个呢都是10×10，也就是100个这个翻牌的单位。那时候其实刚开始会想到用这个机械装置做这个作品，其实有2个想法。就第一个，我一直觉得说这个装置它跟书一样，就是它的书跟动态跟书很像。那我们中国有句古话，就是说好像翻脸跟翻书一样。我在想说，这个好像可以把这样子的一个想法真正实践起来。那另外一个就是说，
其实这样子的一个装置呢，它其实如果说我们用传统动画的想法来看的话，我们传统动画大概是每秒最多就是1/30，甚至就到1/60，但它这个完全是连续的，就是说它其实各位如果说真正在前面看的话呢，它的动态是没有这种，就是其实它的 frame rate 是无限的这样子，所以那时候想说做这样的一个装置，但是是用古老的这个动画的系统来去思考啊。那这里面的影像呢，其实是我自己本身一直想要做的，也跟我自己的过去的经验有很大的关系。这样子，就是在我4岁的时候，我的眼睛曾经受过伤，这样子，然后整个角膜就变得不透明了。然后一直到我14岁的时候呢，那时候刚好有一个很奇妙的机缘，就是从斯里兰卡有人捐赠眼角膜，然后所以各位如果看到这张照片是我的眼睛，就是这其实我的右眼在后来就是动了这个角膜移植以后，就是这中间其实是一个移植的角膜这样，所以那时候我一直觉得就是在这件事情改变了我非常大，因为后来我就想说，其实我看这个世界，好像有一半的世界其实是从一个过世人的眼睛里面去看这个世界，所以等到我在毕业就是上大学，然后真正开始工作的时候，那时候我开始去回顾这段历史的时候，其实发现了一个蛮有趣的一件事情，就是说为什么斯里兰卡他们会捐赠眼角膜给台湾这件事情，然后后来发现说那时候其实是因为台湾也有经济援助斯里兰卡，就像台湾现在一直在做的，就是因为需要外交上面的支持，所以我们就是用经济援助去援助一些比较贫穷的国家，然后换取他们外交的支持啊。那在当年也是这样子的一个事情，但是呢，斯里兰卡它是一个佛教的国家，所以那时候他们的政府觉得说，其实好像只在外交上面支持台湾好像不太够，所以他们那时候政府就发起了一个运动，就是他们就是去鼓励人民，因为他们是佛教国家，所以他们就用佛教的讲法，就是说，如果说你在死后把你的这个眼睛捐赠出去的话，那因为你帮助别人获得光明，所以你自己在这个来世也可以获得光明，这样子。所以那时候斯里兰卡捐赠了这些眼角膜，就让台湾成立了第一个眼库。那同时我就变成是这样子的一个奇妙因缘的一个受益者。所以每次我看到我自己的眼睛的时候，其实我就会想说，好像我这个眼睛上面刻画了台湾某一部分的历史。所以后来在开始去做这个公益艺术的时候，我也想说，因为其实101那个附近，我觉得那是一个很吊诡的地方，就是说，一方面我想101它是那个信义计划区，它有点像是说是台湾面对世界的窗口，因为每年的这些个跨年都会是在这种世界转播上面，让给大家认为台湾好像就是长得这样的一个印象。但是呢，它其实又是一个最不像台湾的地方，就是因为各位如果去那边看到，就是到处都是那些世界的名牌，然后都是一些国外就是那种金发碧眼的 model， 或者说在街上走的人，大部分都是这个陆客，然后一些这个日本啊，或者是国外的观光客，反而我们真正的这个台湾的意象在上面其实非常少的。所以那时候想说，我是不是可以去搜集这些照片，把这些代表台湾意象或是台湾历史的这些人民的切片、身体切片，然后把它做成一个作品。所以那时候我就找了2位摄影师，一位是日籍的摄影师叫近藤武，但是他也是因为这个娶了一个台湾老婆，然后为爱变成了新台湾人。那我请他拍摄的是这个
老人的脸，还有这个眼睛、鼻子、嘴巴、耳朵等等这些部分。那大概给各位看一下，就是他去拍摄的时候的一些录像。那我们希望可以拍到就是泰雅族文面活这边的影像。是。那我们